那么我再稍微介绍一下哈，就是您可以直接打这个关键字就可以找到我的资料，拍谁或我被关键字啦，应该的啦，应该老师要行销一下，对不对哈？啊，你点上面我会付一点点钱，点下面我不用付钱，这样而已，都没有关系啊。那你进来之后就会进到我的这个部落格，那我上面其实会分享比较多一些，就像您所刚刚所看到的哈，就是一些这种免费软体也好，或者是一些软体的使用的心得，然后会有一些不错的资讯，我就会放在上面。那么您除了从这边看，也可以从左手边，哈，左手边这里，可以进到像这个是我在学校里面的，因为在学校里面我们的那个课程介绍啦，那些我就会放在这里，好，就放在这边哈。那另外呢，如果你想要比较针对某些文章呢，你也可以这里有标签哦。也可以看到，或者是直接用搜寻都可以。第二个呢，我在上面有这个 YouTube 教学频道。那您进到这边之后，原则上就是公开研习的部分，我都会尽量放上来。哦，放上来。像我们暑假有在这边，我们就讲那个就是那个什么教学录影，好，教学录影跟那个虚拟摄影棚的部分。所以你从这边就可以连进去，像这个是上个礼拜在暨南国际大学的。您我们录影的形式的话，会像右手边这样，就是从01、02、03，因为我们现在常其实各位应该都有听过摩克斯 MOX，对不对？对岸称作慕课啦。那比较强调就是我们的影片都是在5到15分钟以内，所以这样子分段，那标题清楚，你回去要看是不是就相对比较容易？你就自己跳嘛，你可以把老师快转是没关系的，好，他 OK 跳着跳着看，反正就 OK 了。好，这个是我们在 YouTube 经营的部分。那另外呢，其实我学校的部分我也有放在上面，你就从左手边这边就可以看到学校的，好，在学校的这个上课的课程，其实我都有录影，也都有录影，所以哪一堂上什么内容，嘿，同学通常就不用来上课了嘛。对不对？好，反正他知道自己补课要去哪里补就好了。好，那另外呢，像我刚刚提到的，就是在左手边这边啊，其实我有一些平台，像我在学校的这些课程，除了这样子的介绍以外，因为我在视传系，所以我们上课的这些内容，我就会把它秀在上面。我们做哪些内容，他可以直接看。那如果觉得看了还不过瘾，不太相信老师，你就回来看一下老师历年的教学影片，有没有？看你要找多久以前的我，啊，你自己回去看这样子，哎 你就他就可以知道说我们上课的大概的情形，哦，就是说除了大纲以外，可以像这样去看。那另外呢，您在上面这边，哇，刚刚好几个还没有回复，等一下我再回复一下哈。那另外呢，就是我们刚在这个部落格里面。部落格里面呢，刚有那个创意简报，那另外一个就是翻转学习区哈，因为其实我目前我的主要的内容就跟各位今天这样看到一样，我都是放在 OneNote 比较多，只有某些然后某些比较特殊，我可能没有放在这边，但大多数都在这里，所以我一点进来我们群组里面，我现在是142个，就是说我的开课内容都放在上面，那用这样子其实可能大家以后会有一个需求就是说，因为现在翻转学习啊，其实老师常常需要知道什么，需要同学的什么互动的情形。就像我为什么会去想说啊，这个白板可以这样用，因为不可否认哦，常常问大家有没有问题？哎，不错，总算有。通常这句话是我要自己讲的，没有问题，好，我们继续下去。因为台湾学生大部分比较不好意思举手嘛，但是像我们学校有那个大陆的就是就整班移地过来台湾的这种的哈，他们就稍微举手的情形比较 OK 哦，他们比较敢问哦，不是说那个程度问题，而是说真的他就比较敢举手。但是以英文来讲，大陆同学反而是害怕的比较多啦，台湾同学就稍微好一点点，也是不会很好，但是至少不会像他们说一碰直接哦略过略过略过，哦，所以这个是各有优缺哈，那就是我的翻转学习，我会像这样。那
另外呢，您可以进来看一下，像我们在这边，像这国中的社团的课程，我可以很清楚知道同学哦，比如说我们在这边，哎，他的这个学习的状况，比如说我们像这个第五堂的，哎，我打开来看，哦，你看这个就有一个同学没过，有没有？那他们阅读的情形，阅读的情形，有缴交作业的情形，我都看得到，就是这些都是即时的互动，哦，即时的互动，所以其实以后有机会会再跟各位分享一下这种翻转学习，因为大多数啦，其实通常同学或老师不会很喜欢学校的数位学习平台，都是不得已才去的，交作业，上面有规定，教材放上面，对不对哈？但是我们希望说，哎，透过这个方式，其实让学习是变得比较有趣一点，因为像我常常都会做这种随堂练习，有时候我会做这种随堂练习。他可以练习 N 次，哦，可以练习 N 次。可是我的重点是要知道什么？他的学习状态。像我这边练习 N 次，不用不用测验，我直接看这个。那他这种随堂练习呢，我们可以看看大家缴交的情形有没有？有人九次才过关啊，那你点进去，我就可以看到哦，他第一次作答是这样，第二次你看前面两次，如果分数会突然降回来再提高的，表示他用猜的。就是不懂啊，对不对？用猜的，你了解意思吗？那我们不止这样，我也可以看全班的哦。整班来讲哦，第一题你看答对了多少，未答的还是哪天答错，有没有都看得很清楚哦，就可以类似像这样，我们可以比较容易去掌握什么大家学习的情形，哦，学习的情形啊。这是跟各位分享一下，其实在翻转学习的部分，事实上真的教学现场还有很多努力的空间。目的只有一个，教跟学没有变，但是怎么样？希望学得更好。老师跟学生之间要有沟通，起码讲讲有沟没有通，那个沟叫代沟，对不对？所以反正我们就尽量想办法，哈。